印度的股市竟然超越了香港。上世纪80年代，印度证券交易所内望着不断上涨的指数，人们欢呼沸腾。谈笑间，一个不可思议的奇迹诞生了：印度的股市竟然超越了香港，一跃成为了最受瞩目的金融新星。消息传遍大江南北，印度人提前开始庆祝，为印度经济美好的明天摇旗呐喊。然而多年后，却有一位印度学者站出来，大胆揭露，这一切都不过是新德里蓄谋已久的骗局。纵观近代，印度的历史可谓是历经坎坷，从殖民地到独立国家，印度走过了漫长的征程。印度独立后，发展成为了响彻整个国家的主旋律。印度经济将走向何方，也成为了人们热议的话题。其中，股市的表现尤为引人注目。众所周知，股市是经济的晴雨表，股市强劲，往往也意味着经济在正向发展。与大多数人所想象的不同，印度股市起步较早，可以追溯到19世纪50年代。1857年，孟买证券交易所成立。彼时，英国人将殖民的旗帜插在印度的广袤土地之上，却也带来了最先进的金融机构，客观上促进了印度迈向现代化。孟买证券交易是亚洲历史最悠久的证券交易所之一，可见其重要性。随后，印度在艾哈迈德与加尔各答等城市先后建立了证券交易所。没过多久，炒股之风成为潮流，蔓延印度。而在1980年代末期，印度股市的亮眼表现更是让全世界为之震撼。当时，印度股市一路高歌猛进，空前繁荣，创下了不少历史记录，甚至拥有了比肩香港股市的能量。要知道，近代以来，香港始终是亚洲的金融重镇，地位不可撼动。香港股市更是积淀深厚。没想到，印度这样一个平平无名的后起之秀，竟然一夜之间超越香港，摘下了亚洲金融的桂冠，着实只能用奇迹二字来形容。印度的非凡表现也引起了众多国际组织的注意。毫无疑问，夸奖是主旋律。比如，国际货币基金组织就曾大力赞美印度的经济前景，认为暴涨的印度股市为防止外汇暴跌做出了不可磨灭的贡献。然而诡异的是，在股票暴涨的同时，印度实际上正在破产的边缘徘徊，根本不具备与股市相称的经济实力。那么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其实答案非常简单，所谓的股市繁荣不过是一场被狂热情绪所裹挟的骗局。短短几年间，在一群意见领袖的煽动下，印度股民的理智正逐渐消失，今天骗局悄然酝酿。在这些时代的弄潮者中，最具代表性的是安巴尼与哈沙德。安巴尼是一位著名企业家，在上世纪，他白手起家的传奇鼓舞了无数印度年轻人，想尽一切办法抓住机会，就是安巴尼做生意的准则。与此同时，他也是印度股票的狂热拥护者。在安巴尼的号召下，不少印度人义无反顾地进入股市，渴望大赚一笔。1977年，安巴尼的公司上市，他的股票大计也缓缓拉开帷幕。安巴尼的计划清晰明了，那就是用低廉价格的股票吸引贫穷的散户投资者，聚少成多，穷人的活命钱反而供养了衣食无忧的资本家。他利用虚假公司，以远低于市场的价格购买自己公司的股票。不仅如此，在90年代，安巴尼变本加厉，竟然明目张胆地发行虚假股票，进行重复操作。那些散户全然不知未来将面对怎样的狂风骤雨。而股票经纪人哈沙德正是处于风暴正中心的人。身为股票经纪人，哈沙德的任务只有一个，那就是渲染情绪，让人们相信股票真的能够赚快钱，哪怕不劳动也会变成百万富翁。为了完成这一任务，这群股票经纪人组成了专业的团队，每日肆意炒作。在他们的操控下，印度股市彻底成了花架子，看上去朝气蓬勃，未来一片光明，可内在早已腐烂不堪。不仅如此，哈沙德还带领团队伪造相关文件，买通银行人员，以行贿的方式打通人脉，在毫无担保的情况下，从银行获得了天价贷款。他们挪用资金，在证券交易所内大肆敛财，前后共有90多家企业受害，总金额超过了12.8亿美元。直到1992年4月，这场谎言才被一位记者戳穿。丑闻曝光后，印度经济遭受了毁灭性打击，几乎一蹶不振。这些蒸发的股票市值几乎等于印度同一年卫生与教育预算的总和，多家银行面临清算，甚至有高管因错误判断而自尽。整个股市停转了足足1个月，散户更是赔得血本无归，就连政府内的高官也受到了波及，被指控受贿。诡异的是，在历经如此浩劫后，印度股市中的谎言依旧存在，欺诈与背信似乎已经成为了印度股市的底色。在90年代初遭遇重创后，印度又做出了怎样的反应呢？印度的反应比世界料想的要淡定太多，换言之，骗局仍在持续。当时正值印度开放市场的关键时期，但是印度并未吸取教训，监管措施仍未跟上，造成了多家公司的损失。不少公司辛苦筹措资金后，却被政府斩断前途，声称他们没有满足监管需求，无奈之下只能销声匿迹。
甚至就连揭露哈萨德本身也有可能是另一场骗局的开端。权力此消彼长，有人损失惨重，自然有人赚得盆满钵满。事发多年后，曾有知情人士披露，扳倒哈萨德的是另一股强大的力量。所谓的正义披露，不过是花言巧语的粉饰，因为有人能够从股市大跌中获益，这才有了哈萨德的锒铛入狱。直到今天，新德里的骗局也仍在继续。印度政府并非遏制骗局的掌舵人，而是骗局的参与者。比如，印度国有银行一直以来都被视为欺诈的高发地。从英迪拉甘地开始，印度国有银行便成为了高官的储蓄罐，权力与腐败逐渐滋生，为公众服务的机构却沦为了野心政治家的附庸。又比如，印度向来被视为外资地狱，这也是政府公然欺诈的表现之一。所谓印度赚钱印度花，政府先用各项优惠政策吸引外国资本入驻，如此一来，印度就能得到经济上的好处，还能解决一定的就业难题。但是等印度榨干了这些外资的价值后，就会开始找茬，利用政治上的优势捏造莫须有的罪名，冻结资产，强迫外资留下买路财。由此可见，印度的经济体系在很多层面上就是建立在谎言的基础上的。从股市的虚假繁荣，到银行的肆意腐败，再到政策的朝令夕改，处处透露着随意的不靠谱感。其实，印度之所以习惯撒谎，主要有2层原因。对内，这是稳定社会的好办法。股市的谎言曾经蒙蔽过许多印度民众，让他们白白损失了金钱，也失去了与政府叫板的力量。所有谎言到最后都成为了强者对弱者的霸凌。而对外来说，印度想要以谎言的方式增强自己的国际力量，提升在全球经济体系里的地位。一直以来，印度的梦想都是成为大国，大国经济自然要与大国力量相称。为此，印度不惜打肿脸充胖子，也要维系岌岌可危的面子。然而，只要是谎言，就终有被戳穿的那一天。印度的股市谎言便是最好的例子。泡沫般的繁荣无法带给国家真正的进步，纵然再多粉饰，也不能掩盖印度经济贫弱的现状。与其想着如何将谎言说得更完善，不如回到现实，面对真正的自我。提到印度的火车运输线路，很多人的脑海当中立即就会浮现出一副人满为患的景象。直到现在，印度的火车依然在向外出售挂票。于是印度为了能够尽快打造属于本国的高铁，不惜花费50亿卢比向中国订购火车车轮。可正当中国的工人们加班加点地为印度赶制车轮时，印度政府却突然变卦了。那么印度的高铁建设之路为何会走得如此坎坷呢？印度又为何会在与中国签订合同的同时突然变卦呢？说到印度，一定会有人谈到印度糟糕的铁路运输情况。而事实上，这种让人直接挂在车厢外面的乘车方式，不仅会受到外界的嘲笑，就连很多印度人自己都看不下去了。早在本世纪初期，就有印度官员提出过要停止售卖挂票的策略，因为印度的火车挂票是完全免费的，印度政府从中收不到任何1分钱的税，乘车的人还容易遭遇交通事故。这样既不安全又不体面，也无法产生税收的乘车行为，当然应该尽快废除。但考虑到印度的穷人数量非常多，很多印度社会底层的穷苦人也的确有着乘车的需求。在莫迪领导的印度人民党竞选期间，莫迪本人就曾经大肆拉拢过底层的穷苦人群体，希望他们能够给自己投票。到了莫迪上台之后，他自然也没有理由对火车挂票的政策出手。所以印度糟糕的铁路运输情况就一直维持到了今天。印度曾经考虑过像中国一样在境内大建高铁，不得不说，印度人的这个想法还是较为美好的。只要让一部分人去坐高铁，然后将高铁运营的收益拿一部分出来补贴普通火车的运输业务，不久之后就可以把普通火车的座位价格打下来，底层的穷苦人也就能坐得上火车了。可是现实却狠狠地给印度政府上了一课。印度虽然也是制造业大国，但印度至今依然维持着规模庞大的低端制造业。印度工人生产出来的大多都是一些基础工业品，稍微让他们做一些高技术含量的产品，这些印度的工厂就无法完成任务。所以印度每年还是必须向外国进口涉及到国防军工、科技研究等领域的高精尖产品，因为印度国内的工厂实在是做不出来。即便印度政府投入再多的资金和力气，印度的工厂和研发部门也不可能在短时间内实现目标。思来想去之下，印度只得将建设高铁的任务分批外包了出去。只要在产品建好之后，印度政府为产品打上一个本国生产的标签，就足以欺骗普通的民众了。至于国外舆论怎么议论印度政府的各种行为，印度的官员们倒是不在乎的，反正只要到手的产品好用、堪用就行。
于是，印度从德国进口了高铁车厢，从其他一些欧洲国家进口了高铁的零部件。最终，他们也将目光投向了中国，并准备花费50亿卢比，请中国帮印度代工制作一批高铁使用的火车车轮。早在几年之前，印度就开始筹划向中国进口货车车轮产品的计划了。为此，印度的铁道部更是一口气与中国拟定了一份价值50亿卢比的合同。可正当中国的工人在加班加点地为印度生产火车车轮时，印度却突然告诉中国的合作方，他们并不想在合同上签字，因为有人出的价格比中国厂家更加便宜。这个与中国竞争的对手就是乌克兰。由于乌克兰承接了苏联时期的大多数重工业设备和工厂，其生产出的火车车轮与印度的铁轨也较为匹配，所以综合了多方面的因素考虑之后，印度最终决定将这笔订单交给乌克兰去做。结果几个月之后，印度就直接傻眼了，因为俄罗斯和乌克兰之间居然爆发了战争。战争到来之后，乌克兰的所有大型工厂都开始被迫生产军火产品，印度的高铁火车车轮根本无法按时交货，而且乌克兰也不愿意向印度退还先前支付的一大笔定金。就这样，印度人因为自己的贪婪让钱打了水漂，但乌克兰干不了的事情总得有人干。在对比了一圈国际市场的价格之后，印度只能再次厚着脸皮上门求中国。这一次，印度还生怕中国的厂家不愿意接单，直接将先前的订单价格提高了1倍。中国的厂家恐怕怎么也不会想到，当印度人拿着订单在外面转悠了一圈之后，自己居然能够凭空多挣10亿卢比。不过，印度人一向以精于算计闻名于世，他们之所以愿意在中国厂家的面前低下头主动提高订单的价格，是因为他们在对比了日本、欧盟等国同类产品的制造价格之后，发现还是中国制造的产品最为物美价廉。据悉，这批订单的车轮产品总数为3.9万个，中国企业给出的报价也只比乌克兰的承造商高了 1.68%， 而日本和欧盟报出的价格则令印度人大跌眼镜。而且欧盟制造厂商报出的价格更是直接超过了印度政府对高铁线路的全部投资预算。这还仅仅只是车轮的造价，如果要把整条高铁线路都修完，印度恐怕还得背上沉重的债务负担。所以印度人其实并没有变，他们在与任何国家做生意的时候，都会事先将收益和成本算得清清楚楚，而后选择性价比最高的一家进行投标。不过有了中国企业制造了火车车轮之后，印度的高铁依然令人担忧不已。这不仅仅只是因为印度高铁的质量参差不齐，也是因为印度的铁路建设是一项牵涉到各个地方政府的庞大工程，而各个地方政府各自为政的局面也给印度的中央政府带来了巨大的麻烦。印度政府今天在铁路建设方面遇到的种种难题，其实在印度独立时就已经种下了祸根，这导致印度的行政效率极其低下，各地政府更是没有将修建高铁的计划放在眼里。在印度独立时，英属印度时期的大量大地主没有及时受到清算，这些人在印度独立之后依然保留了大量属于自己的私人土地，这就给印度政府的建设工程造成了巨大的麻烦。如果印度政府想要在某地建设高铁，首先就要花大价钱从大地主的手中批量购进土地，而精于算计的大地主们也往往会坐地起价，开出一个令印度中央政府根本承受不起的价格。久而久之，相关的高铁建设计划也就被搁置了。就算印度政府已经造好了高铁机车，但铁路没修好，高铁就无法运行。所以当前印度的很多地方面临着一个尴尬的局面，明明中央政府的手中已经握有大量制成的高铁机车，但就是无法建设可以运行这些机车的高铁线路，当地的老百姓也只能够继续选择危险的普通火车出行。另一方面，印度各个土邦之间的政治斗争也始终没有停止。当一条高铁线路要从一个邦接入另一个邦时，往往会面临巨大的阻力，有时就连印度中央政府也无法调节两个邦之间的矛盾。由于印度在历史上并没有形成一个完全统一的国家，直到英国殖民者到来，印度各地的土邦王公们才被强行整合在了一起。这些英国殖民时代留下的土邦王公，大多也成为了现代印度的政治精英。这些人习惯了相互勾心斗角的模式，只为了给自己争取一点权利。至于国家长远的建设计划，则根本不在他们的考虑范围之内。如今的印度不仅在高铁建设项目上表现得无比混乱，在各个涉及民生建设的领域，印度的表现都令人忍俊不禁。也许在外界的不少人看来，这只不过是一些茶余饭后的谈资和笑料，但它的背后却是无数印度民众真实的痛苦生活。早在2000多年以前，中国的古人们就用实际行动为后世的人们提供了一个可以参考的样本。任何庞大的经济建设项目都必须要有稳定的政治基础作为支撑，否则其中存在的巨大变数最终一定会导致工程无法顺利进行。
而一旦工程陷入瘫痪的境地，受影响的将不仅仅是参与工程的各个建设方以及主导工程的政府，更重要的是国家的发展计划和人民的幸福生活将会因此被搁置。印度今天所面临的尴尬局面，不仅仅是印度政府在全世界面前展现出的一场喜剧，同时也是印度这个国家的灾难。高铁建设只不过是印度国家治理闹剧的一个缩影，其背后呈现出的是整个印度的混乱无序。也许在经历了无数的混乱和波折之后，印度人民终究能够走出一条符合本国国情的发展道路，但在那之前，他们必须为当下所发生的一切付出更为沉重的代价。